你看那个血流到这里就停住了，后面其实都没有血液，对不对？把它打通了，血栓抽出来之后，你的后面的血液的循环就跑出来了。心血管经过铺桥搭路，让血流重新回到心脏，患者在黄金时效内装好支架，捡回一命。小血管堵住了，其实影响就不大，影响就不会太，顶多它就是改就不舒服或者是不舒服。如果有的人直接堵到大血管，他可能就算在医生面前倒下去，救都来不及救。夺命只要一瞬间，台湾艺人茂博、荣祥、高以翔，还有中国前总理李克强，都因心因性休克猝死。冷热交替季节刺激交感神经，最常诱发心脏疾病。近10年心血管疾病死亡成长率比癌症高了3.5倍，连续10年都是国人死因前3名，其中又以心肌梗塞最多，发作10分钟就能决定生死。第一个是好像有人跟你重压，完了之后刺到背后来讲，就是除了痛之外，好像有人拿针在刺你，就整个这边。那刺痛完之后是持续刺痛完之后，就我这边耳后这边的，就是我讲好像是神经还是血管，就整个一样痛，然后之后手就麻，再麻到脚。49岁的陈先生不抽烟，没有不良作息，定期2周捐血1次，还跑过马拉松，身体健康。但有一天骑车跑业务，等红绿灯时，才1分钟时间就突然盗汗、胸口刺痛，他立刻直奔医院，结果血压飙到200，各种检查数据全是异常。看到2张病危通知，那当下其实因为我小孩子很小，10岁而已，所以说我当下其实又哭了，又更，他们就叫不要那么激动，因为过度换气了。然后完了之后，他就说我当下其实就大概30秒、1分钟就闪过，我这个小孩子该怎么办？生死关头最挂念的是孩子。陈先生说还好自己警觉性高，但身体从未有任何征兆，实在想不透怎么心肌梗塞会突然找上他。我会发现中年人反而是增加最多的这个族群，为什么？因为这个族群当下是拼事业的时候，为了家庭而奋斗的时候，这时候呢，身体他承受了很大的压力，血管形成类似脂肪的斑块，经年累月阻塞，一旦受到刺激收缩，就会变成心肌梗塞。三高、抽烟、缺乏运动等等，全都是高危选族群。陈先生发病当下应该停下来叫救护车，而非自行骑车送医，因为血管阻塞当下，任何劳作都会造成心脏负荷。在心肌梗塞的治疗当中，这个时间是一个很重要的因素。从你开始发作到真的来医院处理，到真的打通血管，这个过程越短，其实你心脏的受损就会越小。此外，网络上还有许多自救偏方，像是咳嗽、用力吞咽、喝大量的水等等，号称可以减缓症状、增加获救机会。但医师警告，这些方式不但没效，还可能让病情恶化。你心脏可能是非常不稳定的状态。那个情况下，你尽量避免去刺激到你的心脏，不管是外来的刺激或你自己对自己的刺激。心肌梗塞的病人处理完之后，其实跟正常人没两样的。但是反过来讲，如果你心肌梗塞发作之后拖的时间越长，心脏的受损越大，那你未来心脏受损如果很严重的话，就会容易心脏衰竭，就会容易喘不舒服，甚至是常常会有一些心律不整。秋冬是心因性疾病好发期，除了正常作息，民众可透过运动心电图、冠状动脉电脑断层等方式做检查。心肌梗塞猝死率高，能救回的都是幸运儿。与其严重到发作送医，不如事先预防才是保命良方。调查中心记者陈玉祥、林尚宇、黄淑伟综合报道。